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19号AM新闻》，我是嘉豪。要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国会集权法案三读通过，行政院长杜英台拜会立法院，强调一寡条文真歹做较到，因为尽到这宪政机关的责任。高雄北5大楼衰微违法的业者也伫遐做生意，即马市政府要招新创公司，还佫饭店进驻，希望改善光景。南韩军方拜之发现北韩放空飘气球有挂塑胶粒啊，内面可能低排泄物，这个物件气球已经有上百粒咯。行政院长杜英台今下晡去拜会立法院调野党团和立法院长这个韩国瑜来见面，说互这民众党团拒绝。针对着这立法院昨有三读通过国会集权法案，杜英台拜会国民党团的时阵就讲，有一寡条文是真歹做较到，收到立法院的公文了后，因会认真来研究，尽到宪政机关的责任。双方握手了后，随着开始关门会谈。立法院283读通过国会一款法案，新任的行政院长杜英台29下晡去拜会立法院长韩国瑜和立法院的调野党团。来，先这个手上。国民党团的总调鲍坤基和杜英台握手，佮甲左脚仔夹起来，互相敬一下，先礼后兵。但刷倒来讲话，双方是拢无得客气。鲍坤基是批评蔡政府的执政，杜英台嘛讲，随着立法院来问了后，会审慎研究安怎善尽宪政机关的职责。过去的8年，在蔡英文前总统带领之下，民进党一党独大，85%以上的法案都是强行表决通过。当中条文有部分是对于未来在执行上是有窒碍难行之虞。只要行政院依照宪政的程序做任何的行为，我希望大院都不要把它当作是一种对大院的不礼貌。杜英台强调讲，伊会用平常心来准备31个施政报告和总质询，让大院清楚看到新队各团队对国家未来的计划和远景。另外，民众党团迄边是因为立委的行程歹调整，即摆无互杜英台来拜会，会另外搁约时间。不过，对监察院批评国会这款法案已经涉及违反权力的分立，那边嘛呛声讲后一步要来推动废除监察院。请民进党当年主张废除考监2院人出来讲话，在野的时候一个主张，执政又是另外一个主张，人家骂你们双标党就是这样。国会这款法案三读修正，甲总统国政报告常态化，立法院的调查权和听证权表示国会做，强化人事同意权入法。但是公民团体批评讲，国会这款法案唔但定是无正义，而且实质违宪。照宪法征收条文的规定，行政院对立法院决议的法律案、预算案、条约案，若是认为讲歹施行，会当经过总统的核可，伫决议案送去行政院10天内，而且立法院来复议。乃至于行政院提复议，我们当然尊重，但是我们党团绝对提出实践，这是毫无意义的。咱国宪政史上已经有13摆复议的先例，2002了后，伫后边政府的时期，行政院捌4摆针对法律案提出复议，结果是3摆失败，1摆成功。伫马政府时期，行政院嘛有2摆提出复议，拢成功过关。蔡政府是8年拢无提出过复议案。记者综合报道。虽然有5万人上街头抗议国会这款法案的修法，这个法案犹原是三读通过啊。推动这届青鸟行动的民间团体表示讲，虽然伫立法院外口的抗议声暂时来休困，不过民众的抗争一定会继续，绝对袂让这款危害民主的法案伤害台湾。条文修正通过。立法院长韩国瑜5月28宣布三读通过有济争议的立法院这款刑事法修正案，台北有超过7万人响应青鸟行动，民众来到立法院外口举票语、喊口号表示不满。另外，台湾也有14个县市做伙参与串联行动，各地民众拢站出来用行动声援，希望立法院会当听到民意的声音。我们还是相信，我们站出来，我们可以让那些立委知道，我们公民会为了自己的权益而站出来。就算我明天要升了，我觉得如果说今天就是有这样子的，就是花莲有这样子的那个集合的话，我还是愿意站出来。
这届法案三读通过了后，这民众当真失望。发起青鸟行动的经济民主联合嘛提出接续落去的6大行动，除了要求行政院提复议，请民进党团声称改写宪法，也会要求韩国瑜和民团面对面讨论。另外，针对民间的部分，因也会和这民间团体办社会座谈，嘛会伫全台湾上大的选区新北市成立工作队，展开社会沟通。为了组织化，我们成立了台湾公民阵线新北工作队，我们要共同发起前进新北社会对话的行动，到新北市国民党立委的选区去办社区座谈。罗中强指出，这届修法的内容包括表示国会罪、国会调查权等等，未来立委甚至会使强制官员人民提供机密资料，恐惊会危害民主的执行机制、国家安全和人权等等。今日仍希望透过各种行动，让民众愈了解法案，进一步对支持法案的立委造成压力。记者综合报道。国安局长蔡明干早起表示，中共军演的目的是要吓惊台湾，唔是要烧战。而且中共军演也头一届出动海警编队执法巡查。蔡明干是认为讲，中共想要把台海内海化，加上阵地作战，是伫咧小想台海主控权。总统大清朝一上任，中共就发动围台军演，相关台海紧张局势。国安局长蔡明干表示，中共对台针对性军演，目的是恐吓台湾，唔是起战，展现对内宣传、对外宣示有台海的绝对主控权，同时操作认知作战。一个部分是以美怀疑美国能够来协防台湾的能力；第二部分是所谓的疑军，质疑台湾的国军有自我防卫的能力；那第三个就是所谓的依赖，质疑我们的新总统有管理两岸关系的能力。针对中共军演，第一摆动员海警编队伫台海甲离岛巡查，蔡明干认为，中共展现伫台海主导权、管辖权，想要将台湾内海化。另外，6月开始是中共军演的热季，国安局分析。共军台海军演恐惊会走向常态化，建立台海新现状。6月到10月，甚至有时候到11月的第一周，是中共例行军演的热季。那这个阶段会不会再有相关运用常态例行的军演，来对台湾有一些针对性的军事演训的动作？那这是我们在看整个时间架构上认为要注意的重点。甲过去军演无同，中共联合利剑演习的范围，即摆搁挖进咱的外离岛，引起密切关切。中共透过实施海上封锁，用真紧夺取台湾离岛。立委追问，中共是不是有可能操作中间地带冲突，截断离岛的通信？去截断了我们台马之间的海底电缆，已经有20几次的次数哦，那次数非常的一个频密。那所以，假如说透过一个海底电缆的一个截断的方式，那确实会对于我们海岛外离岛的一个通讯的安全造成一些危害。针对美国智库学者阿尔佩洛维奇事件，中共1点钟内就有武力犯台，美国恐惊未负反应。蔡明干表示，对中共各种犯台风险，甲国安单位、国防部拢进行密切联合真干真的动作，结合相关态势应用。记者综合报道。讲到高雄的办公大楼，这几年因为饭店收起来产权复杂等等的问题，是愈来愈彻底。第四这违法的组织啊，套房也个做乌的，拢直接出现。市政府这2年也和相关的单位合作，若要掠非法的业者，也找新创公司来这设据点。未来也有饭店集团要来进驻，希望改善现况。你小业者领到升级的受证，高雄观光局29伫诚益酒店举办旅馆升级评鉴受证。即马阿湾有酒祭、诚益、甲安装下半年开幕的日航等等的酒店小连锁进驻，加做饭店以及的镇区。毋过，同一区的办公大楼，最近这几年算是违法日租房间，小酒行业真严重，是愈来愈落车。好好经营规划的话，应该对整个发展，而且旁边有亚湾的这个整个方案，它应该可以跟它连成一气。全天候驻点守望，并针对大楼民宿、出租套房业者及大楼地下停车场等治安顾虑处所等，每周规划3次清楼查。为了改善这个臭名，去年9月行动派出所进驻这个大楼，大楼客栈违法日租房间，甲色情行业，警方局嘛成立新创基地，招5G、AITO 等等产业的新创公司，目前已经有10间厂商进驻。亚湾2.0计划，媒合引进智慧科技厂商、大专院校进驻办公空间。毋但高科技产业进驻，办公大楼经过检点，甲军方酒店小连锁退出，产权复杂，
互一楼的店面等等的楼层全囥咧遐咧用。经过相关的协调甲整合，嘛要迎接新的饭店集团。85大楼楼上，他们已经开始在进行内部的装潢跟整修。那我们也期待，就是诚如刚刚所说的，整个亚洲新湾区、爱河湾、爱河的周边，能够有更棒、更多的旅宿来服务。原地军方酒店的门口，顶真侪买来的地毯、甲桌啊、椅啊等等，工作人员无用咧清理。办公大楼嘛为真出名的地标，变甲愈来愈稀微，嘛互袂少民众感觉真无彩。希望有搁较侪公司甲饭店进驻了后，互大楼会当重新活化。搁一届甲亚湾周边产业会当共同发展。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有一间国小幼儿园的特教老师洪指控讲，伊不当管教囡仔，害囡仔目睭受伤。机关也发现讲，这个老师4年来互人检举6届，也捌记过处分，所以拢会当继续伫咧学校内面来教册。指控学校暗号，市政府也拢无伫咧管。甲特教老师面对面坐咧，查某囡仔甲饭菜吐出来，老师换囥咧，甲囡仔倒碗，爱伊坐伫涂骹。毋过要甲转方向的时，却因为动作伤大，致使查某囡仔的目睭去弄着椅仔，全安尼着伤。接着家长真正的高雄市议员就讲，即个老师已经毋是头一届去互投诉，所以会当继续教册，接其学校咧安看。所以老师放下那个动作确实很粗鲁，他把它放下来的时候，我们看影片是撞到了椅子。我们早上开完行政调查以后，也老师说明后，我们就决议要惩处这件老师。其实不止一次这样如此粗暴的对待学生了，他在这4年里面总共被检举6次，那有9项的行为属实，那有8项目前还在调查中。校方出面驳回，讲老师已经甲家长讲好，会监督囡仔好好食饭，所以才会较激动。动作确实是有较粗鲁，已经有要求改善。代志发生了后，嘛有通报校安介入调查。二教已经停聘这位老师，绝对无暗看。根据了解，这位老师之前捌因为护具的使用，甲其他家长超袂好势，去宏记新界。教育局也表示，若是这届确实有不当管教，会甲加重处罚，除了罚钱，佫会改评。最高可裁罚行为教师60万元罚锾，并予以解聘，加上管制1到4年不得在幼儿园服务。市府表示，调查结果最近就会出来，会依法处罚。另外，针对代理校长有管理不好的部分，也会甲追究责任。记者高雄报道。讲到咱国内逐户的平均人数拢有伫咧减少。根据内政部统计，今年4月平均一户干那2.52个人出现历史新低。六都内面上介少的就是台北市，则平均2.35个人。学者表示讲，这款的情形会继续减，是因为现代人唔结婚、晚结婚，甚至是结婚了后无要生囝。少年人离乡背井，厝内面剩独居老人，这照顾的问题也会走出来啊。规间厝拢真光，落地毯门是真大片，而且对露台房间拢会当看到豪华的美景。这是新北市沙丁堡中华区2房的厝，因为最近愈来愈侪小家庭，嘛互帮我市场细间厝的趋势变作主流。站在同堂的家庭越来越少，那再加上现在少子化，建商在推案的近年在推案的时候，它比较也是推出2房、3房，或者是甚至是小2房这样子的产品，那也是压低总价，那也可以加快销售的速度。事实上，在少子化和高龄社会之下，和全国每一户平均的人口数是持续减少。根据内政部的统计，今年4月底平均每一户敢若剩2.52个人，是创历史新低。在主要都会区内面，高于台北市平均一户2.35个人上少。我儿子跟女儿都在外面住了，就是不习惯也要去适应啦。因为终究儿女成长，他们自己有自己的家，个别出去住，假日就跟他们一起去亲子。平常是各上各的班。或者讲，会互全国每一户平均人口数持续减少，包括即摆愈来愈侪少年人是去北部做工课，嘛有真侪人是无要结婚，也是晚结婚，甚至是结婚了后无要生囝。另外，真侪是大人，厝内囡仔拢离开家乡去做工课，甚至外派，嘛互一个人大的老人愈来愈侪，嘛互老人照顾的问题一个出现。一个人住的话，那么他的照顾可能就要透过外部的资源，包含可能是请移工啊、看护啦。我们现在有个两股的人力在做照顾的事情，一个是长照的部分，一个是外籍看护。
这两个系统如果能够把它整合，你就可以发挥那种人力调度那个更有效使用的所产生的重效。学者认为讲，台湾会在2025年入去到超高龄社会，当照的需求量一定会大大增加，要安怎把照护的人力保护到，把资源分配最佳化，是政府后壁要持续改善和优化的方向。记者综合报道。常常听人讲落土时八字命，咱无都决定要出世是伫咧做一个好业人道的囝，或者是讲这拢是家己的命。来看这台中呢，有一个国中的囡仔呢，进前伫咧庙会顶头内面行，沿路甲人讨物件食。警方接到通报了后，随来甲关心，透过学校和社工才知影讲，这囡仔的监护人就是伊的外妈，目前放掠去关。那这个囡仔呢，目前是安置伫咧儿少机构，会继续来甲关怀。一个14岁姓黄的国中生，昨暝暗时啊，伫咧庙会社警的队伍内底，四个咧讨食的。庙方通报台中的警察来了解。爸爸妈妈现在在干嘛？在彰化流浪。彰化流浪？那你平常是跟谁住？我自己一个人。警方讲，这个国中生伊讲因爸母伫咧彰化咧流浪，原底咧甲照顾的外妈搁咧在家，因为手机啊歹去，无法度甲社工联络，只好甲人讨食的。警察随带去便利商店买食的鸡腰。庙会阵头中间有一名陌生少年，沿途跟着阵头在走。经警方上前了解，该名少年为14岁，就读国中。这个查甫囡仔读的国中表示，伊目前是国中3年啊，平常时啊住伫咧中途学校。迄天是国中会考的头一天，伊并不是休学，伊一直拢是学校高度关怀的对象。其实在学校是被照顾的还不错，但是放学之后学校看不到，那他就会经常在外面流连哦，有时候就是会在便利商店待蛮久的，这个也就是令我们很担心的地方。见到绕境活动觉得有趣，所以前往参加，并非无处可去。考量他已完成会考，社工当日安排他入住儿少住宿的机构。台中市社会局表示，这个查甫囡仔从2021年开始，就放在做是关怀个案，目前安置伫咧儿少住宿机构，每个月有领8000外的生活补助，并不是3顿无通食的情形。代志发生的迄天是拜6礼拜，等去处理的日子。后续会看伊会考的成绩，协助安排伊读高中或者是高职。记者综合报道。咱全台湾的警消人员大家辛苦啊！来看这新竹市的社区大楼发生火灾，造成2个消防人员不幸来过往。就立委指出讲，最近这10年有超过30个消防员伫拍火过程当中不幸来别死。伊是建议讲会当利用科技来到辅助评估入去火场的必要性。消防署长肖焕忠也表示，有当咧研究一寡设备。另外，基层的消防员也认为讲，爱甲这消防员的气保护够，设备换新也是真重要。拍火兄弟出城入署，从火场救援，瞬间危险的代志却常常出现。毋但新竹市接合主体，一了这场大火夺走2名消防人员的性命。过去将近10年以来，有立委提出数据指出，有超过30人伫救火当中死亡，消防员的救灾安全引起关注。消防员自己本身的安全，或者是进去之前的装备或是训练，是否有需要检讨的空间？好，让我们能够保障消防员在救出其他民众的时候呢，会更安全。科技的部分，目前在计划里面，针对人员定位，现在正在研究。有立委建议降低消防人员罹难上有效的方式，就是透过科技辅助评估集内诉求的必要性，避免每一摆火警发生，消防员拢爱进入火场救援。消防署长肖焕忠回应，包含人员定规这科技设备，拢也在进行研究。到底是不是真的能够帮到第一线消防人员的这个需求？有些这些救灾机器人的，它的吃水量太过于庞大，导致它可能一台机器人，它可能需要好几台水库车来供给它水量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就会造成现场的运作的一个负担。虽然基层消防人员对增加科技器材拢是正面的态度，不过设备是不是能发挥作用，也是关注的焦点。消促会就讲，亲像即卖消防机器人有时阵反倒会增加救灾负担，佮画下为保障人力设备的太过换新这方向，改善消防人员的救灾安全。记者综合报道。
高雄流行音乐中心伫29半暝2點外，這戶外警報器說是熊熊開始彈，連續彈20多分鐘，住伫附近這厝邊的攏互吵精神啊！才發現講這根本就無發生火災。有民眾表示講，因音樂中心的火災警報已經毋是頭一擺出現這款的情形，官方也解釋講，可能是落雨天淡氣才會出問題，已經請廠商也有消防局來做檢查，因也會檢討。现在1樓的瓦丹感天器已在動作。警報聲直直彈，放送講發生火災，愛趕緊走，聲音是真大聲。不過，這個時間是半暝2點外，高雄流行音樂中心常常傳出警報，附近的住戶攏互吵精神，才發現根本就無火災。有住戶是將這段影片鋪佇網絡，實際問住附近的住戶，伊表示講，半暝聽到警報聲就互吵精神，連續彈20幾分鐘攏無停。一直播放啊，說什麼發生火警啊，請逃到1樓，類似這樣子一直重複播放，然後聲音還蠻大的，大概持續應該差不多20分鐘左右，因為我沒有細算啦。然後那個時候警報器響的時候，很多人民眾又停下來，就想說是發生什麼事，然後有的就是很匆忙的，就是走掉這樣子。其實伫月初，高雄流行音樂中心海底步道就捌發生一天有2解警報誤彈情形。針對29半暝火災警報，高流中心表示講，可能是這幾天落雨，影響到02號海底管1樓戶外發出火警信號機器，落尾人員有隨到場處理。29透早也安排廠商來檢修。判是近日雨勢影響園區1樓戶外火警發信機異常，我們會嚴格檢討，符合消防法規的情況下，盡速改善。高流中心表示講，29下晡消防局也有來檢查警報器是一切正常，後壁因會檢討，針對警報器敏感度來做改善，別閣出現攪擾民眾的狀況。記者鍾怡輝、屈兆勇高。咱人若無照天理，天就無照價子。講咱即擺氣候變做是極端氣候，佇印度的強烈氣旋登陸了後，吞達當地，致使一大沙石仔場放落來，有14個人死亡。也若佇咧西南部呢，也有這熱浪出現，溫度來到50度，有6個人烘熱死。在印度這個採石場日白因為未堪的大水雨一直衝，造成土石崩去，佮流去附近的民家厝，救難人員搶救是真困難，至少造成10幾個人死亡。強烈氣旋尼馬爾在登陸了後，威力雖然較轉弱，同款在印度東北部地區是靠大風閃大雨。這個水庫大放水量是真驚人，互民眾攏走來看。有的所在是變作水谷，規排厝攏佇要淹去，佮有城鎮是樹啊含電火條啊攏倒去，造成無電通可用。इधर में करंट भी अभी तक नहीं है, बहुत हम लोगों का बहुत तकलीफ होगा。尼馬爾氣旋這兩天是甲印度含孟加拉姆，甲是密密麻麻，已經造成40個人無命。印度西北部的拉賈蘇坦邦是熱焰繼續發威，官方證實有2個人因為掉沙去熱死。बहुत खराब है सर, 70 साल हो गए मैं ऐसे गर्मी कभी देखी नहीं। गर्मी का बचाव के लिए बोलो ये कर रखा है。當地民眾是熱甲擋袂牢，出門就算無走雨傘，嘛要摕一塊布來遮日頭。個人是拍拼啉水，希望莫較熱。頂禮拜西北部的城市是出現攝氏48.8度的高溫，氣象官員是發警報，講刷落來有比熱映等級更較懸的嚴重熱映，呼籲民眾細緻防範。有專家預測講，印度今年因為恢復季的雨量較少，含適應現象，熱映的天數會比英國更較濟。公司新聞張惠敏編譯。時代的進步，科技的發展，文化也當對的改變。來看南美洲哥倫比亞國會拜一通過法案禁止釣魚啊！英國國會若準備推動禁止釣魚，就會予人用傳統文化或者是工人的權益來做反對。不過經過7年拍拼，法案總算通過，總統批准了後，會在2027年就來實行。一票贊成，為動物保護署寫新的篇章。南美洲哥倫比亞下議院293票贊成，2票反對，通過禁止釣魚法案。Lo que hay aquí hoy es un país que dice que no hay ninguna forma de tortura que pueda considerarse cultura en este mundo. Colombia le da ejemplo al mundo entero hoy, porque nos volvemos una sociedad cada vez menos violenta y por lo tanto cada vez más civilizada.
斗牛伫哥伦比亚是一项真受到欢迎，也毋过必须要争议的活动。过去7年，支持动物权的人数一直在游说，希望哥伦比亚甲巴西、智利以及阿根廷这国家同款，卖去甲热带动物当作娱乐。因为这摆互反对人士以保护传统的文化，也有相关劳工的权益受到损害为理由而反对。哥伦比亚宪法法院2018年也裁决。斗牛是各国文化一部分，不过伫首都波哥大这城市陆续来实施限制了后，动物权慢慢得到支持。这法案最后终于通过了。Pues desde hace ya mucho tiempo detrás de la prohibición de las corridas de toros en el país, porque en un país en donde estamos hablando del logro de una cultura de paz, tenemos que pensar también en que la paz es con los animales, no solamente entre nosotros como seres humanos, sino que los animales también merecen el derecho de vivir. Un golpe muy duro para la cultura, un golpe muy duro para el campo, para el campesinado colombiano y para las personas que dependen de esto, porque eso no es solamente que dependa un torero o dos, aquí depende la persona que trabaja en el campo, la que transporta el toro, la que lo alimenta, el veterinario, en fin, hasta el vendedor ambulante. 法案经过总统批准了后，2027年就会正式来生效。在过渡期间，各国政府会辅导斗牛相关产业的劳工转移就业。虽然动保人士有期法案会拄到拍官司的挑战，也不过因有关乐观来看待，因为3年了后，各国会脱离这个斗牛的恶名。全世界上温顺斗牛的国家也有厄瓜多、法国、墨西哥、秘鲁、葡萄牙、西班牙加委内瑞拉这7个国家。国视新闻齐婉玲编译。旅游业者今日和交通部长李秉坚座谈，希望会当全面解除禁团令。会后业者表示，讲去中国旅游的禁团令确定被解除，不过去年有一段时间是有开放。本地今年6月要出发1000多个旅行团，大概2万名旅客，也是会当去中国游览。不过这业者呢是袂当拍广告，也袂当搁再招人去。总统罗清照上任了后，旅游业者希望6月全面解除禁团令。全台湾21个县市旅游工会代表29早起甲交通部长李秉坚闭门会议。会议了后，旅行工会全联会理事长肖朴仁转述，部长讲去中国禁团令要是未解除，不过去年有暂时开放去中国旅游成团的1000多个旅行团，差不多2万多个旅客。今年6月要是会当照常出团，不过业者袂当拍广告或者是招人客。部长没有特别提到日期，就6月1号以后，你们有招人的团可以继续走。也没有说7月份、8月份、9月份的怎么样，有一些东西就不用直接明讲出来了。只是默许你们自己可以出团就对了。默许哦，对，应该是这样吧。去中国的禁团令未解除，不过之前中国宣布开放福建的民众去马祖旅游，观光署证实，陆委会已经核准6月初10福建马祖的彩线团，成员拢总有200个，主要是旅行业者，会去南竿甲北竿2个岛屿做3天2夜旅游的考察。这里面都是旅游协会、福州城旅游协会的会员。那等他们踩完线回去之后的话，那会再帮忙做一些这个观光的这个推广嘛。因为疫情之后中断了这个几年的时间，大家对马祖已经变陌生了嘛。两岸观光到当也无解，交通部长李秉坚强调讲，是为了保障旅客的权益，甲促进业者的发展，政府会持续以对等开放的原则来推动两岸团体旅游，满足民众的期待。记者综合报道。针对立法院这款刑事法修法，对5月17到28，总共有4届的公民动员，也互人叫做是青鸟行动，逐摆拢有上万人来参加。有真侪研究生和学者拢主动成立学术调查小组，针对2、1、24这2天的抗议行动，调查来参与的民众，了解因是伫咧什么款的社群平台知影相关资讯。因也希望透过这个调查，会当互大家了解到公民接受资讯的习惯，还有动员的路径。最近真有争议的立法院这款刑事法修法第283读通过，前后计共有4届大型的抗议行动，有20多个来自无共大学的研究生甲学术工作者主动成立学术调查小组，针对5月2、1、242天的抗议行动，抽样调查青鸟行动208位参与者，因是对倒位了解社运的资讯，发现15至24岁之间的少年家和10年前日头花学运比起来，以 IG 也有 Threads 为主，大约占7成，也那35至44岁民众又是以面册为主。即马15岁到差不多24岁，就是讲即马有在读册的这阵人啊。阮比较的就是讲10年前
学生啊，就即马已经25岁到34岁，啊，过来就是搁较有年岁这个人，比较起来，因用即马少年人用面册的人较少，但是因可能有较侪比例在用，比如讲 Instagram 还是 Thread。即马当咧读博士班的李俊英是这届研究的主笔之一。伊表示，这届青鸟行动有侪包车、镜户等等的串联行动资讯，拢来自 Instagram 啊个 Threads。因希望透过这个调查，会当互大家了解公民接受资讯的习惯甲动员的途径。学术界嘛是各有人愿意伫现场做这款的调查，会当互大家知影讲现场的一寡。来参加这届运动的面貌是安怎？另外，这届叫做青鸟行动嘛，是因为伫面册若是写青岛东路，通看到资讯的人都会减少，所以侪人拢会改写做青鸟。长期在做社会观察的学者刘电工表示，虽然研究的样本也无够侪，不过伊对这个研究表示肯定。伊指出，社会要做公民动员，管道是愈多元愈好，嘛当避免亲像面册走动资讯流通的情形发生。运动的组织者可以努力的让你的讯息来源更多元化。因为当它有一个主要来源的时候，当它一有一些政策调整或者降触及类似这些动作的时候，那运动的讯息传播就被卡住了。所以大家可以活用各式各样新的这种社群方式，其实是不错。刘电工嘛指出，这届青鸟行动更有一个真重要的特色，就是去中心化无写文明星。真侪人分享的文章，可能是分布伫无同的社群平台，互每一个人拢有发言权，同齐为公民行动出声出力。这嘛是这届青鸟行动非常值得肯定的部分。记者卢尚珠、郑俊友台北报道。即摆有几多位财经界名人，今仔日因就出来讲，诈骗集团甲因无名早生去甲人骗，连因的好朋友拢分袂清楚，这网页顶头呢，倒一个才是伊本人呢？警方也表示讲，会当对这卖账数量来做判断。不过，警方也破白讲，要求网络平台业者甲这诈骗网站落架，配合度确实是真有限。有一次我在看脸书 FB 的时候，就刚好看到我知道的一位分析师叫阿格力，他有一次免费分享他的一些心得，所以我选择了点击进入。用清晰的字幕讲出诈骗内容，台中的张先生当初用骗去，就将姓假有名的人的卖账专业号码牌阿格力看咧行，对面车转到来，伊阁用大钞股票做借口，要求汇款到指定的口座，用上百万买股票，他的钱算领袂出来，就感觉唔对咯。全民反诈。中央官员大话打击诈骗，侪名的财经人士也拢来参加，大家斗阵来反诈骗。因为诈骗受害人唔拿阿格力一个人，像是外资的分析师、财经节目主持人、投资顾问公司高层也侪摆互冒名，编做诈骗的口子，防不甲是真困扰。以前可能是颜值高的会被诈骗，现在连我这种颜值低的也会被诈骗，你就知道台湾的诈骗已经是世界第一。我很多朋友想加我脸书，结果照我名字一看，出来20-30个洋印钞。我有史以来第一次走入警察局，就是2-3年前去通告诈骗集团的事情。我告诉你，大概有上百次以上，但我检举了也没有用啊，而且我检举的是假的我自己。到电话爱反诈骗，互不法集团乱用身份当作骗人的工具，就惊这样的手法有人互骗去。警方也分享要怎看出这是不是诈骗的小撇步，包含买账专业成立的时间短、买账的人数无多，也是无纳实交起，这拢有问题。万一对面册比较高赖群组，搞成就是诈骗咯。我们不断的去找 Meta、Google 或者是赖公司啊，要求他们下架。但是啊，有时候这些公司他会认为说要等政府修法，那政府修完法之后，其实啊又有哪些困境，那又没有办法执行。民众对于诈骗的这个厌恶感，大概有达到45%，也可以讲说这个诈骗仍然属于高峰期。过来诈骗的民众真不满，警政署长也讲，早起也伫高峰期对着假投资的信息，网络顶面非常多。警方也坦白讲，连 Meta、Google 这业者配合度拢真有限，更加莫讲是小红车这类对话的社交平台，叫伊爱甲诈骗的资讯删除掉，更加毋是遐尼简单的代志。记者综合报道。花莲县政府逐年拢会举办大型的宗教活动，县政府一年拢补助上千万，这款的行为也互监察院纠正。不过花莲县政府却是无要改善，调机关质疑讲拢是利用补助伫咧白跳啊卡。花莲这天气候社经活动，市政县长卜坤基15年前创办，就佛教、道教、天主教、基督教、
原住民组成举办5届联合祭天，每一年编上千万的预算，予参与的宗教组织，平均每一件20万以上，是比宗教补助要点规定的袂当超过2万块，要加出真济。那今年在定期会前，我们做了一个统计，3月15号以前已经核定了15件，然后核定的金额是677万，那平均每一件是45万哈，所以花莲县政府哈依然是在违法补助宗教的团体的活动。监察院去年就对花莲县府提出纠正，不符合经费的限制，不过县府也是无咧甲休，今年也是编超过规定的补助，引起部分议员不满。去年度我们花莲县政府编列了这个路祭的这个预算也遭到我们花莲县议会的这个删除那我想全国老百姓是无法接受的。县府表示，按规定，虽然共一个宗教团体，高一届活动补助的金额袂当超过2万块，不过县府也是会当以地方自治条例，对委托甲协办的宗教团体来补助。我们有一些有教化性的、有公益性的，或者承办地方政策性以及中央的活动的呢，它都不在于这个池线。议员强调讲，从105年开始，花莲县府每一年宗教预算平均4000多万，9年的时间已经超过5亿。这钱的用途毋但受到真大争议，即马就连监察院甲伊纠正了后，伊嘛毋检讨，而且完全无陷害到，互地方嘛感觉真无奈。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永过是金蕉王国，讲到去到传统市啊买水果，这金蕉拢爱买贵币的。不过现代社会伫咧改变，便利超商也会当买到真的金蕉。即马农粮署佮参连锁的早顿店合作，伫咧全台湾450间的分店，也会当买到一支的金蕉。那符合现代人的生活方式，金蕉的品质有进步，价销当然也会当提升。金黄色的金蕉真好看头，过去金蕉拢是一皮一皮卖，但是现代小家庭变多，一皮食袂了就要放到过分。另外，因为金蕉真好食，佮营养，对现代人来讲是早顿的好选择。大约10年前，农民开始杀超商金蕉一支线卖。即马农粮署佮甲连锁早顿店合作，伫全台450间分店，也通买到线卖的金蕉。美好的一个产地，有我们香蕉策略联盟这一些青香蕉的一个供应单位，物流公司它有国内最先进的一个香蕉的一个催熟的一个技术，那另外也有不断链的物流配送体系，那刚好透过这样的一个合作关系我们把产地到餐桌把它串联起来。台湾金蕉种植面积大约14000公顷，一年产量约35万公吨，数量是国产水果前大班。产地业者估计，杀线卖金蕉了后，有约2000公顷，也就是1/7种植面积的金蕉，为传统市场的一皮一皮卖，转到超商、超市大卖场的一支线卖市场，除了符合现代人生活方式。金蕉会当低温运送，品质变好嘛较好价。迄价销1倍以上，加1倍以上。传统市场金蕉无法度伫一个低温的状况之下，伊的熟度会较紧熟。但是金蕉好食，就是因为伊伫个冷的迄个状态，咱讲的16度、18度，安尼慢慢熟，慢慢熟，迄个金蕉就是会较 Q。农粮署当咧想办法扩大国产农产品市场，亲像过去连锁披萨业者用的旺来，大部分拢是进口冷冻旺来。即马国产旺来改进加工技术，通长时间维持品质。连锁披萨业者开始改用国产旺来，也若金蕉质量联名，也当咧推出金蕉加工品，提高金蕉的市草甲价销。记者郭本林玉凯台北报道。为互咱台湾的网价行向国际文策院，上英用创公司也有含日本的 YET 签 MOU， 头一批会有3部作品去到日本做网价，利用日本的产业链和动画制作经验，甚至是通路发行，要拼入去日本的市场。住伫黑暗森林，正后用心灵控制的特心魔，拄着敢若像互人放杀伫遮的查某囡仔，看起真黑暗恐怖的画风，讲着亲子成长故事。长篇连载型的红仔册，真做特心魔之必要。全球有26万的买奖，伫网络红仔册国际平台更加超过2000万次的点看率。其实我们的作品在欧美市场上也算小有成绩，但是这是书籍出版方面，但在动画这一方面就比较不是他们的专长。那我们需要更多这方面的伙伴。
台湾原创红册想要动画化，想要行出台湾无遐尼简单。为此，全台唯一用伫日本潮州动画制作委员会资格上映用创公司，甲日本株式会社 YTE 以及文策院签署合作备忘录，启动日照计划，扶持台湾原创 IP 到日本发展，培养一个国际级的 ACG 制作人。我们也会带进我们台湾这边的一个制作团队，好，然后我们可以边学边做。好，然后再借由日本的他们这个专业动画制作 know how， 还有他们的发行，最主要是这样子。这一次合作主要是我这边会去跟他们做对接，也就是说我会进行编剧，那再跟他们的产业链进行一次合作。那透过这次的合作，我能够更了解他们是怎么运作的，那我能够用我这个点再去串起台湾的后续的产业链。日照计划头一步包含真侪大型模及必要，台湾甲日本合作的原创 IP 道具，要长期连载伫日本秋田册店出版的旗下杂志的台湾 IP， 真想要去台湾耍，台湾旅行同好会，拢伫推动动画化。下一步是要锁定轻小说，和台湾原创 IP 行向国际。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动画导演区立委的新片《八戒》，去年摕到金马奖最佳动画片。这个动画也要伫咧电影院放送，除了华语版本以外，导演也专攻出台语版的哦，而且是台语配音加上台文字幕。导演是希望透过台语版的动画电影来推सक्到台语主流化。导演也讲，和华语版本的比较起来，这台语版的听台语开口和动画佫较大吧。哥，咱唔知去哪，我嘛来用我一双手，甲上顶贵的物件叫倒来。《西游记》内面的角色八戒讲到台语，而且以科幻的新世界做背景，这是台湾动画导演区立伟上新的作品《八戒》，去年才摕到金马奖。这个故事虽然是《西游记》，不过是以八戒为主角。上特别的是电影唔那是台语配音，佮用台文字幕。导演讲，因为台语配音的制作过程中，看到台文的配音，佮互伊真感动，有新的灵感。我决定要配这台语的时阵呢，我第一届看着讲，咱这个华文的剧本去翻互变成台文的时阵，我感觉真正是互我一个新的感动也好啊，新的这想法也好啊。有这个体会之后，我就感觉说，咱会当把这台文作为我们的字幕。导演讲，其实伊家己是台南囡仔，台语是伊的母语。不过因为细汉的时阵经历国语政策，加上家己当年伫咧国外读册甲做工课，即马台语是讲家哩哩啦。即个透过台语版本的电影制作，互伊中心熟悉台语，所以嘛希望透过这出电影来推广台语主流化。听是拢听有，讲呢是拢互笑。我嘛想要甲迄个咱台语主流化即个运动，这摆的机会甲宣传出去。台语配音的动画片这几年愈来愈多，不过会当伫咧电影院来看到台语字幕的台湾动画，八戒会当讲是头一出。导演表示，台语版本看起来有无同款的感受，望民众行入电影院看台语开口的《西游记》，听八戒讲台语。记者王口选柯明在台北报道。来看港旗太平歌团天主萌新店，对1872年开始，逐回拢会参加这特区的西港仔乡，到当时拢无停过。不过最近地区的人口是愈来愈少，因也烦恼讲这100年的传统嘅定调社团，因是即马参这同乡国小合作，入去学校内面教囡仔，学生囡仔逐礼拜也拢正期待上课，也会当熟悉到家乡的文化特色。囡仔大声对老师做伙学唱曲，这是为着学唱太平歌来拍基础。老师才搁分阶段加入乐器，参加囡仔讲册谱要安怎看，互人来做无形文化资产保存团体的天主萌生灯。起头敢若伫同兴国小的社团咧团团，囡仔愈唱愈深色。为就学校甲正做校定课程，搁编一本专用教材，互全校学生斗阵学习。咱太平歌。歌头的、错头的乐器，有的时阵会分袂出声啊。不过阮坚持传承传落去。今年啊，只是担任唱歌，学到后壁，我阁有家己
家己一寡乐器，我手摕的即个就是票。学生学这课程的过程中呢，因就知影讲啊，咱的社区内底文化是啥物？西港乡遮吼，每3档有一道挂乡的学，就会当去参与这社区活动吼。家里的钢琴啊，太平歌团天主门圣殿成立到今164档。根据了解，早前敢若有4年，并无曲，是靠团员听曲甲翻做谱。黄玉辉老师讲，歌曲内容多数拢是古早传奇故事，上无爱5种乐器来组成。西港有4团太平歌团各有特色，专文拢无相共。老师指出，这第一课尽管进一步去练捌。太平歌呢，伊拢是以拼啊，落去带起曲，要落曲的时阵呢，就是用乐器来落曲。所以，若是讲恁西港啊挂乡的时阵啊，会当互成员啊，会当听到讲哦，拼啊已经咧起曲啊。安尼，阮就知影讲伊的韵、伊的观音是到对了。因为上届请爷时，全台拢总有上百团太平歌团，时代改变，佮加上少子化，地区即摆剩无到10团。因摒世界文化向下定根，毋望优美的乐器通世代相传。记者上台南采访报道。开台证书店用设伫新德市北门街旧厝证书地，1838年起的到今已经有184年历史咯。也因为这建筑拢是手工有路的茶座建筑，增加修复的困难度。经过5年外的整修，今早起宣布完成初步的修复工程，未来会开放予民众参观。3、2、1，恭请揭牌。在新德市北门街的国定古迹证书地，到今有183年的历史。过去是开台证书地用式的厝体，经过5年外的修整，拜三对外宣布完成第1阶段的修复工程。文书工作者表示，这对在地人也是地家后代子孙来讲，意义真大。少年囡仔的时阵吼，看吼，真正较古纯古色的啦吼。当然时间的关系吼，慢慢吼会开始凋零吼。这回会当安尼个整修吼，感觉真欢喜吼。对北门街对住伫咧遮附近的人来讲，是一个真好的回忆。我的任务就是甲我后一代、后一代、一代甲传落去。虽然你毋是住喺遮，你毋是生喺遮，但是这永远嘛是恁兜，大家拢会使啦。大家拢爱知伊个历史，安尼较有迄种教育传承的意义啦。因为证书地建筑拢是用木造材料起的。也增加修复的困难，尤其是每一项拢是手工有路的技术品，考验师傅的功夫，所以修复工程然后2档外再完成。那当初的工匠很多都是来自于内地大陆来的，那其实非常的细的工的部分，那所以在修复的时候也特别要花非常多的时间去考证，然后请工匠、艺师等等去细细的修复哦。那甚至有一些缺损的部分也都要去找相关的一些文史的一些基证，能够去佐证它的修复的方式、修复的内容等等的。文化局指出，接落来会进一步进行彩绘修复工程，来参地家后代子孙讨论安怎利用安排导览，开放民众入去参观，彰显古迹风华，也希望大家做伙来珍惜文化资产。记者狄君豪，新竹报道。行政院人权转行政技术举办20技术转行政技术会影展，进前来到中华，播送将独裁总统费迪南马可斯的夫人伊美黛纪录片，解剖菲律宾的家族政治现象，用菲律宾集团统治的经验来和民众讨论，这戒严是好也是歹。希望透过别个国家来做例，探讨台湾转型政治会当安怎做。为着让民众有多元讨论转型正义的机会，行政院人权转型正义处委托民间团体办理2024转型正义巡回影展，中华站的巡回播送前独裁总统费迪南马可斯的夫人伊美黛的纪录片，用菲律宾集权统治的经验来和民众讨论戒严带来影响。因为因菲律宾嘛有戒严的经验，戒严的时阵呢有杀足侪人的嘛有无正义的代志发生着，所以我感觉伊甲台湾有淡薄仔相像安尼。其实这部分应该要及时一点，然后才能对于就是当时受到迫害的可能家属或是当事者，才能做及时的一些弥补。
主办单位表示，因本着历史、法律、人权这个方面来甲民众讨论，希望互大众会当更加明白这个议题。虽望袂少人会讲转型正义、建讲讲过去，不离个主办单位强调，若要推动转型正义，了解真相，就是头一件爱做的代志。每一场活动的主题拢会使搁较具体来甲阮的观众讲，这场阮是讲人权，后一场阮是讲历史，就会使有一个系列的感觉。遗忘是一件很严重的事情，特别是遗忘就是重要的历史。这几年会让我们越来越意识到说，就是即使在享受太平安乐的人们，也有就是需要维护他的一个责任。2024转型正义巡回影展随后会去花莲、台南、台中等所在举办电影报送讨论会，邀请转型正义相关领域的专家学者参民众对话，做伙为电影来讨论政治暴力的伤害、维权上等如何处理这议题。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这几年伫社群平台顶头，有人伫咧流行一年卖去消费的挑战，敢若爱买生活一定爱用到的物件，莫因为这物件拍折就买伤过济，蹲伫咧厝内面。这款的挑战也引起大家思考生活方式。那整理三图，那找家己要伫的物件，住伫美国纽约布鲁克林区的创意创建博曼一当前开始挑战一当无消费的活动。这是最近几当影音平台 TikTok 面顶开始出现的挑战开钱少的潮流。甲伊古早设计衫的博曼，一直透过少钱去买甲伊的服装，一直到伊开始无法度负担费用，才决定要改变家己买物件的习惯。而伊的这个歹习惯，是因为新冠疫情大流行所引发的。So my pandemic spending was everything from redoing my apartment to buying ridiculous bathrobes to buying, new sheets every 3 months. 博曼透过甲朋友、出来人讨论伊的财务危机、甲问题，公布伫 TikTok 影片内底，互因会当直接面对家己的问题。伊的影片嘛吸引愈来愈侪人去看，累积超过6万名支持者，其中阁有影片的欣赏人次超过100万人次。My turning point was when I realized that I had 5 figures of credit card debt that I'd been cycling through for the last 10 years. I got really fed up with just constantly being in a cycle of buying and paying off debt, buying and paying off debt. And I just wanted to take control of my spending and get it under control. 像博曼同款过度消费的人是真多，而这挑战是为新冠疫情流行进前，伫2018年出版的一本册《无消费的一档》。作家凯特分享伊的挑战心得，认为无消费毋是真正无要买物件，是爱控制冲动购物，只有买生活必要的物品，毋通因为各种折扣，囤的物品超过需求。另外，凯特嘛记录改变的消费观念，表示若是追求搁较济，嘛无法度满足，不如颠倒莫搁追求，颠倒互伊找到上适合斗阵的朋友，是不管伊做啥物，拢会当支持伊的人，互伊伫咧心灵甲时间面顶得到搁较济。公视新闻台是唐平玉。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回来看预报恁就知。吉兰到新竹对24度到33度，苗栗到云林对24度到31度，嘉义到屏东对24度到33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3度到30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1度到29度，也有未来3天气象。第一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暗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